2026开年，中国经济的第一声哨音是收缩，不是扩张。官方采购经理人指数 Purchasing Managers Index PMI 从2025年12月的50.1降到2026年1月的49.3，跌破50荣枯线。更关键的是，这个数还低于市场预期。路透社调查原本预计是50，结果实际更弱。问题出在哪儿？在需求端，新订单分项从50.8降到49.2，新出口订单从49.0进一步降到47.8，国内订单在降，外需订单也在降。你让工厂怎么扩张？它只能先收一收。更不妙的是，疲软不止在工厂，非制造业 PMI 包含服务业和建筑业，从50.2降到49.4，跌到2022年12月以来最低。制造业和服务业一起落到50以下，就很难用一句短期波动带过去。国家统计局统计学家霍立辉说，一些制造商历来在1月份进入淡季，但市场需求依然疲软。淡季可以理解，但依然疲软这4个字才是重点。放到宏观层面，矛盾更清楚。去年能完成 5% 的官方增长目标，主要靠强劲出口，而且出口并未受到美国总统唐纳德·特朗普关税攻势的压力。可与此同时，报道也说总体数据掩盖了失衡，零售销售在第4季度更疲软，拖累第4季度 GDP 增速降到3年来最低，出口在撑，内需在拖，这就是结构性拉扯。政策怎么应对？两条线同时上。财政端预先投入625亿元人民币超长期专项国债资金，补贴消费者更换家电到智能手机等产品。货币端，央行本月初下调部分行业利率，并表示今年仍有空间进一步降准，也可能实施更广泛降息。同时，当局也在强调提振服务消费，试图消化制造业产出。但市场为什么还不放心？因为分析师怀疑这些措施能稳定增长到什么程度。野村证券首席中国经济学家陆挺说，北京未来几个月必须采取更多措施，才能在2026年实现年均 GDP 增速超过 4.5%， 而可操作的政策工具日渐枯竭，可能需要更多时间制定更全面措施。北京已承诺把提振内需作为今年首要任务，并更注重技术自力更生。习近平主席在研讨会上也提出，要大力发展先进制造业，并让内需成为主要动力。方向很明确，难点在落地速度与力度。最后留一个验证点，路透社调查的分析师预测 Rating Dog 私营部门 PMI 将达 50.3， 高于上月 50.1， 数据将于2026年2月2日公布。官方 PMI 走弱，私营 PMI 会不会更强，还是一起走弱？这会直接影响市场对需求能否回升的判断。关注我，把后续变量讲透。